好，有警方的说法，有家属的说法，现在有目击者的说法，现在越来越多的证据要来拼凑真相，而我们现在也取得了一个独家的画面，这是民防王天生跟巡佐林竹传两个人在卡拉 OK 的监视器画面，证实这两个人当时都有喝酒。27号晚间11点，时间回到撞死大学生前，涉嫌酒驾的王天生穿着白衬衫，与穿着深色衣服的万华警备队巡佐林竹传一行人从卡拉 OK 喝酒出来后，走到100公尺外的内江街开车。林竹传走路摇摇晃晃，看得出来喝多了，但到底是谁开的车？人家说是你开的啊。谁是肇事驾驶没有给肯定答案，实地查证换一个角度，逼车发动后穿白衬衫的王天生走上了驾驶座，接着上车到副驾驶座的身穿深色衣服就是远景林竹传，与两人说法接近，但酒驾肇事还是不争的事实。只是来过的客人而已啊，我哪有认识，他只是跟人家说他来这边 跟警察说来这里喝过酒而已。王大叔他平常在地方活跃吗？我不认识他啊，我只是听他们叫而已啊，你懂吗？回去给我呀。哎呀，我又不认识他。肇事前一晚，两人受邀到西昌街上这处卡拉 OK 跟朋友喝酒唱歌。曾担任民防副大队长的王天生警界人脉广，目前从事房地产代书工作。林竹传原本是桂林所员警，因为涉足不良场所被调职警备队当巡佐，一度传出顶罪交换驾驶疑云，监视器厘清两人说辞，警方一再宣导喝酒不开车，两人背负警察形象却抢快违规肇事，辜负人民期待。中央新闻阿公亚麦专访站台北报道。